欧伦市，一名疑似酒后驾驶司机撞倒房车，六名儿童受伤。根据欧伦警方的消息，事发在上个星期四晚上八点半左右，一架 Pontiac G6 司机酒后驾驶，在巴士车道上以时速90里的速度行驶，在十字路口，车辆司机闯过红灯，撞上一架 Honda Odyssey SUV。车内有两名儿童没扣安全带，从车内被抛出。这一幕被附近的商店监控录像头拍低了。事发具体地点位于38街甲国际大道。发生车祸之后，一群目击者冲过去营救受害者。他们将儿童从车内拉出来，一名红色衣儿童成功逃离事故现场，随后还有其他儿童被救出。警方说总共有10人被送往医院治疗，其中6人是儿童，包括一名9岁和一名2岁的儿童从车内被抛出去，他们头部受伤，目前正在儿童医院，情况危殆。而肇事司机试图逃走，但是街上的目击者捉住他，目前他被警方拘捕，将面临酒后驾驶和肇事逃逸的指控。欧伦警方表示，他们去年在东屋伦举行了10次交通安全行动，最近一次是9月3号。这宗事故提醒大家要扣好安全带。而另一个问题是 Honda Odyssey 最多可以坐8个人，但据报车上有11人。天下卫视记者李嘉怡报道。